Hello， 亲爱的小伙伴们，大家好。今天呢，就是给大家拍一期我们就是出货的视频啊，给大家看一下我们今天出了什么样的货呢？像这种，今天主要是出了一些，就是我们过完年以后啊，就是我们的新货上了一些新货，主打一个小清新。你看这个呢是一个碧玉的小手串，今天卖了有2串小手串，然后虽然珠子小，但是每一颗都是我们挑的，价格呢也比较适中，像夏天的话，咱们的这个小仙女啊上手戴，比较显白，而且就是你搭什么都好看，穿衣服，而且还不挑色啊，你穿黑的、灰的、白的，你戴上这个穿衣服都是不挑色的。这个手串呢也有卖2串啊，这也是咱们一个糖色重糖的一个手串，虽然珠子也小了点，但是每一颗珠子的品质都还不错，性价比也是蛮高的啊。小仙女们就是刚入手的啊，小仙女们可以选择这种比较小清新的，品质呢看起来整体又不错的啊。这个也是我们的新货，你看它的这个珠子啊，不灵不灵的，比较闪，然后整体呢黄度也比较黄啊，就是以前呢卖的有些黄玉它颜色比较浅，然后这个颜色呢相对黄度还可以，珠子也比较闪，它这种黄玉属于是青海料的黄玉，比较冰透，戴起来呢上手呢也比较清新亮丽。带猫眼说一下，不灵不灵就带猫眼了呀。它的珠子啊，每一颗珠子都基本上都是带了这个猫眼，不灵不灵的，比较闪，比较有特色。像这种精品的珠子啊，就是之前还是出的比较少，但是我们年后呢，这种的珠子我们出了有好多。再就是这种的风景的这种意象的牌，我们也切了一批，然后挑一些小精品的给大家，就是每天发一些，每一个都有天然的意境，每一块都不同啊，就是它每一块长得都不一样，每一块有每一块的意境，大大小小的都有。大概给大家过一下啊，你看这个小锁也是我们近期的新货，很胖嘟嘟的、肉乎乎的这种小锁，配了一个南红的顶珠，是不是还挺有卖相的，很漂亮。基本上没有瑕疵，每一个都是，但凡我们就是拍的啊，就是客户就是我们能上图的，基本上都是比较完美的，都是我们精选过的。再就是出了2个平安扣，一大一小。你看这个平安扣啊，就是比较有点高大上的那种，抛了一个柔光，看起来非常有质感。一口糖，我们说的一口糖就是这种的啊。比较高大上的。最后呢，给大家讲一下，主重给大家讲一下这个呢是我们之前卖给客户的，但是呢客户他不小心掉到地下给摔了一个口子，然后呢就寄过来让我们修的话，整体修完以后啊，这个平面你不仔细看，我不说修了你是感觉不到的，但是仔细看的话，早平面的话，它因为摔的是这个位置嘛，修完以后这个地方稍微有一点点比它的这个平面低一点啊。就是我给小伙伴们，就是为啥要着重讲这个呢？因为这个牌子呢，就是客户摔完以后拿来让我们修的话，我们的费用是找师傅修是20块钱。那你假如找其他的人去修的话啊，你们自己去找别人去修的话，可能不会这么便宜的啊。因为之前这个牌子我们已经赚过客户的钱了，所以我们现在就是但凡就是从我们这里买的东西。售后的话，我们就是师傅收多少，我们就给客户就是要多少钱啊，就是不会加他的1分钱。整体就是说一下我们之前售出的东西呢，就是售后问题，比如绳子断了呀，什么有些地方不好了呀，就是客户可以把东西寄上来，我们就是免费给你们换绳啊，但是费用这一块是你们自行承担的啊，绳子的话可以免费给你们换。今天呢就给小伙伴们分享到这里，咱们下期再见。